台中水安宫捷运站前，一名男子趴在路上动也不动，民警获报到场查看男子状况，发现他还有生命迹象，于是拍肩呼唤，男子突然间睁开了双眼。根据了解，他疑似有心脏方面疾病，但是没有积极治疗，这次突然间昏倒，还好有员警的协助，成功的捡回一条命。 男子走出捷运站，才刚走下阶梯，他停下脚步，没多久竟然直挺挺的倒下，动也不动，仿佛被点穴一般。现场民众被他吓了一跳，全都慌了手脚。远警巡逻发现，赶紧上前查看。他心脏不好，他心脏不好。先生，听得到我呼叫吗？ 他的太太在一旁六神无主，急得都快哭了。远警摇他不要慌，然后尝试拍肩唤醒男子。我还有摸到脉搏，如果没量到你的脉搏，我就要给你做 CPR。似乎听到远警呼唤，男子突然猛地双眼睁开。太太说，当时两人走出捷运站，她忙着去找公车站牌。当转头看到丈夫面部朝下趴在地上的瞬间，完全乱了方寸。还好有远警伸出援手。家属再三感谢远警，幸运捡回一条命。 家属说，48年次的曾姓男子有心脏救急，但铁齿从未积极治疗，没想到会在捷运站外昏倒。这一幕吓坏众人，他自己也吓到。这次生死攸关，幸运捡回一条命，决定到医院好好检查。记者中部这样报道。